珊珊，你脚毛去行较慢的呐。大嫂，你嘛袂足久的啊，你的脚拢袂麻哦。我逐工伫咧饭店行来行去，才无亲像你。大妈叫咱落来，哪无看伊的人？地去食，你哪咧食？我来拜访老夫人，都是阿你给我有机会才好。那呢，我先来走。顺行。你嘛听我甲韵如讲一声。嗯。妈，你找我甲珊珊有啥代志啊？你家己看。大妈，这内底写的拢毋是事实啦。看出去就是事实啦。这敢是地记者摕来的啊？是。咱的爱风风有做阵行。这内底写的拢毋是事实啦。看出去就是事实啦。这敢是地记者摕来的啊？是。因哪会当安尼黑白写啦？这都要问佳云啊。佳云，你敢有甲迄个记者讲啥物？原本是针对饭店的规划，要采访志明，啊，毋过志明无伫个，我就代替伊接受采访。啊，毋过我讲的内容拢是饭店规划的内容啊，我无甲珊珊的代志讲出去。你真正拢无讲？我真正无讲。大妈，我嘛相信大嫂啊。啊，毋过这敢真正会报出去？韵如请个记者过2天再搁讲，等你爸爸转来看条件安怎讲。啊，毋过吼，我看迄个记者态度是打作硬的啦。不要紧啦，等你爸爸转来。阿妈敢嘛知影这件代志啊？反正嘛无路用啦，你无讲就好。好啊，即摆无代志啊，你去上班啦。我去楼顶摕一个物件再出门。大妈，阿妈的身体敢有较好？本来是较好啊，即马吼心情足歹。我来去甲伊解释。等一下，你是不是应该先甲我解释？林珊珊，我甲当是我的姊妹，出门我拢招你，有心事嘛甲你讲，你竟偷偷去住伫我的庆云家。宝娜，我甲真正你只是朋友，阮2个人是亲别的。啊，伊是看我无所在住，才会我住伊遐的。你甲伊是朋友，那你教我咧？你无所在住，会当住我遐啊？我若是住你遐，我早就互掠转来啊。所以你住伫伊遐，你就毋惊破坏咱2人的感情？还是讲，你根本就无要紧哇？你较要紧伊？我无。你介意对无？无啦。我真毋相信，顶届我叫你叫做是歹人的时阵，你甲伊揽做伙，迄个时阵又甲你整着对无？迄个时阵你就介意啊对无？我无啦。你若是无，你想啥物？结巴？我哪有结巴啦？
你看你，林珊珊，你反背我呢？你反背我，你个讲白贼，你哪会这么过分？我哪有你这款朋友？珊珊，你敢真正介意迄个教练？是啦，你就是，你就是！无怪，你叫我替你瞒，你是林家千金的身份。即摆想想的，你两个偷偷趁我出国时阵偷来暗去，我才出国几工，你就把我的线什么小生物偷偷藏伫你家己垃圾内底，而且佮骗我讲你甲我斗相共。林珊珊，你一定是有将因吵歹去啊，才会做出甲伊同款的代志。大姨，我真正足可怜的。我头一届互人抢走红婿，第二届佮互人抢走男朋友。我明明生甲遮尼水，佮遮尼有气质，明明佮遮尼好，是安怎？我就是拄袂着一个跳绳我的查某人。大姨，你评评理啊！这款查某人互人抢去的感觉，你上清楚啊，敢毋是？宝娜，你较冷静的啦，阿妈伫咧休困呢。我是要安怎冷静？才拄过年尔呢，我会拄着这款代志，我是要怎么到年底啦？宝娜，是的啦。我嘛唔知是安怎代志会变到安尼，我嘛无想要甲你绑白菜，不过我唔知要安怎对你讲啊。所以是你讲袂出来对无？你就是看我善良、单纯、好欺负。林珊珊，我不想要搁插你啊！我甲你讲哦，你莫再来哦。我要找一个无人的所在，好好啊疗伤，把我破碎的心粘回来。珊珊，你要去倒位？这新闻有可能会爆出来，我要去找金教练，把代志讲清楚。所以真正亲像妈妈讲的，你介意迄个金教练？我是对伊有好感啦，不过我袂交往。头转你搁讲毋是？你就是因为伊无去相亲，对毋对？对。你搁甲我讲白菜，头转伫阿嬷房间，搁替你讲话，你安尼吼，毋是害我家己洗我家己嘴皮？大妈，我唔是故意的啦，我嘛唔知代志会变到安尼啊，我嘛是常常我才发现的，我即马我嘛咧面对啊。你上好，家放袂记。为什么？因为恁两个人背景差伤济。搁再讲吼，即马大家对印象拢无啥好，你若继续坚持落去，这厝内底吼会乱糟糟啊。最后食看嘛是你。所以我爱听阿嬷的安排，去甲主家的少爷熟悉，无感情就陪我甲有感情，互你甲我的感情当作是一个交易。了后，我搁爱笑笑的甲恁大家讲多谢，讲我家己给了足好的心。是毋是主家迄个少爷会用搁讨论？毋过绝对毋是这个教练啊！我有我家己的想法，我要追求我的感情。珊珊，你若这么天真吼，继续这个想法，有一天你会后悔的。妈，你甲珊珊是安怎啦？珊珊只介迄个教练啊，伊毋若对我讲白贼，我甲口讲，伊搁讲啥物？要去追求家己的感情。
妈，这个代志是毋是会当搁讨论啊？莫安尼就来逼珊珊啊！我若要甲动，伊就总准摕你的教练啊啦。阿妈互咱去到血龙唱馆，即摆身体才较稳定落来。你敢拢无去顾虑到阿妈？我有啊，你意见嘛遐济？你是珊珊的大嫂，你应该家考考，毋是教我安怎做。妈，我知影最近厝里发生真侪代志，你较着急，阿嬷嘛互你压力。啊，毋过感情的代志袂当用爱，你要互珊珊家己去想。伊就是乌白想再走出去，无到事情我拢要上新闻啊！安尼敢好看？我知啦，啊，毋过咱应该爱要求迄个记者袂当乌白写乌白报，甚至要甲伊警告一下才对啊。迄记者态度大众硬啊！伊写的代志，就算讲无影响，无一半是事实。恁敢讲这代志无发生过？啊，应该是伫新闻还未出来之前该收好边啊！毋是等新闻出来再追究是啥责任？咱要顾恁家的名声，嘛要顾珊珊的未来。妈，恁家的名声当然爱顾，啊，毋过珊珊的未来，敢袂当互伊家己做决定？假使珊珊的未来拢照咱的意思去做，那安尼你敢毋惊有一天，珊珊会怨叹咱？你是好话啊！你甲我到底啥是大家？我苦劝珊珊已经苦劝袂行，你搁讲一句来一句去。我苦劝伊，要求你，毋是甲你参详的。佳云，自从你第一届来林家食水饺的时阵，我就甲你讲过，做林家的新妇，就亲像水饺皮同款，爱甲这个家保护好。这是做林家的新妇上重要的工课，嘛是伊家尽的责任。我讲的话，你敢有听入去？有。安尼你敢有做到到？妈，我无想要惹你生气，啊，毋过你有你的做法，我有我的方式。上重要的是，咱对这个厝里的人，心里拢是同款的。啊，毋过你私底下处理的方式，互大家拢话讲，这嘛是事实。你准讲要照你的方式，会用的。等你以后家己做大家，我就袂阁插手。妈，你敢有话讲？好，你若无我讲话，我就点点。佳云，我甲阿嬷足介意你，啊，毋过阮介意你，并无代表阮爱顺你的意。搁再讲，即马阿嬷对你嘛足有意见，你伫即间厝的地位无共款，你上好减讲话。如果你也真正要替人家做啥物代志，你就该志明紧甲囡仔生落来。妈，伫咧即间厝，讲老实话，搁爱看地位，请问这是啥物规矩啊？人家的规矩，我讲话你也听袂落去。我会请你的爸母，甲伊带上去好好管教。大妈，你嘛唔免甲大嫂搞话讲甲遮尔重啊！珊珊，我教你的大嫂，你有啥物理由甲我苦劝？啊，毋过大嫂讲的话嘛无毋对啊！珊珊，你即摆上好莫替你大嫂讲话，你愈替伊讲话，伊愈顾人怨。好，那安尼我拢莫讲。啊，毋过我已经决定啊，我无要过好野人，我无想要守遮尔济规矩。你，珊珊，对今日开始，你免出门，为什么？因为要适合。准讲你去找迄个教练，若搁人翕到，安尼代志就真正足歹处理啊。上无等这新闻风尾头过去再搁讲。大妈，你安尼足超过的呢，阮妈拢无安尼要求我。我知影我安尼做无理的，啊，毋过我安尼做是为着大家好。你嘛爱顾虑阿嬷的身体，不过恁大嫂伫即间厝的地位，你的怨叹话嘛袂要紧，你倒互恁爸爸妈妈听。
准讲伊若无赞成我的做法，请你打电话给我。